居住在汐止，而且学习舞蹈将近20年的台艺大硕士班学生陈静婷，将于5月23号在台艺大板桥校区举办硕士毕业舞展。为了这次的舞展，不但要安排团练，更要负责所有的行政工作，是相当的辛苦。不过，这都是为了要圆一场舞者的梦。舞者陈静婷指出，这个舞展的主题是希腊神话的灵魂女神，象征着灵魂、心灵以及一种思想、心智的历程。她经历磨难后，最后得以和爱神丘比特结合的神话。这次表演从去年初就开始筹备，从舞者选角到舞台灯光音响的设置，甚至行政工作都是由她一个人安排处理。最主要还需要一直排练到全部熟练才行，可以说相当的辛苦。尤其租借灯光音响最便宜就要50000元。其他服装、排练、海报等也要50000，合计最少都要10几万，让他有点吃不消。Psyche 呢，它是一个希腊的神话故事，然后是由人类变成到神的过程。然后重点呢是，就是 Psyche 它如何转变成神的这个过程是，通过了很多困难啊，然后历练啊，然后才变成神的。就是本身就是没有很大的一些赞助啊什么，所以就是我们就是现在都是自己打工啊，然后就是筹备了2年吧，然后自己去教课啊，然后什么的，然后努力的存钱这样，然后办就是这次的研究所的毕业制作，然后就是包括因为我们就真的是从零到有啦。陈静婷表示，这个表演能够执行不是他一个人的功劳，也要感谢指导教授和编舞者。但是在经费的部分，这些年他在舞蹈教室打工教小朋友跳舞，平常就省吃俭用，减少玩乐的花费，2年来省下的钱才有机会举办这一次的毕业舞展，而且这算是最经济的演出，有人还花了20多万元。他目前比较担心的是观赏人数太少，门票收入无法支应部分的开销。有2位编舞家，那么为他来量身定做。那么量身定做呢，然后同时呢，也必须要找一些的学弟妹们共同的参与。所以他在这样一个毕业制作演出里面，他必须要像刚刚各位所看到的个人舞蹈的一种展现。那么完全所有的观众是聚焦在他一个人身上。那么所以呢，静婷在这样一个准备过程当中，他确实发挥他个人的一种特质与潜能，那我是非常推荐大家要值得来观赏，看这样一个学生他如何能够把他的一个创作主题 Psyche 的试炼，怎么样的把它试炼出来，真的是欢迎大家前来共同欣赏，绝对会值得您的票价的。我很多像找舞者啊，找编舞者啊，然后灯光啊，服装啊，然后跟自己还要就是除了筹备这些东西，还要自己练习，然后每天晚上都是留下来练习，就是对，就是很多事情要筹备这样。在5月23礼拜六的下午2点半，然后跟晚上7点半，就是希望大家能来看一下我的演出这样子。这一场毕业舞展是舞者陈静婷学习舞蹈近20年来的代表作品，是要圆一场她的舞蹈梦。舞展将在5月23日下午2点半以及晚上7点半在国立台湾艺术大学舞蹈学系的501小剧场举行。他也欢迎大家一同以行动来鼓励本土年轻艺术的工作者。谢凤强市府长报道。